大家好，我叫小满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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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是小满，今年21岁，来自河南周口。今年8岁，是一名大三学生。今年22岁。今年25岁，来自河南郑州。今年6岁，来自浙江舟山。今年8岁了，职业是小学生。我第一次与小满这个名字结缘呢，是在几年前的一场传统文化课上。从那天开始，我就深深地被中国的24节气文化所吸引，于是我就把我所有社交平台的网名都改成了小满。我能像古物一样坚韧不拔，茁壮成长。我的名字是妈妈起的，寓意着能够圆圆满满。爸爸妈妈对我非常满意，所以取名叫小满，因为小满代表希望。正好也赶上了521，在这里我想要对家人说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谢谢你们的辛苦养育，我和姐姐永远爱你们。我希望我爱的人都能够平安健康，我爱你们。